猪皮卷儿，果冻哈。大餐前的救急，吃油腻的东西来上一到两条，一天一到两条哈。一定要嚼碎碎的哈。来一杯微开水，妈呀，救急太管事了。哎，开动，我是哺乳期哈，我也吃。自己做的猪皮卷儿，这么入味儿啊，太给力了。这家有孩子的可以做一做，哎，太香了。满满的胶原蛋白，我们果冻哈，从粗变细，男人女人都适用哈。我是哺乳期我都能用，更何况你们。入口即化的感觉，对，离镜头远一点。果冻哈，大餐前必备的，男人大肚子的，女人大肚子的，大屁股的，腰粗的，腿粗的，吃上效果太棒了。